未来地球天灾人祸不断，大火、战争、高温、疾病，再加上一如既往的乱砍滥伐，这让地球植被急剧减少，最后甚至完全灭绝，人类再也没有氧气可以呼吸。受以上影响，各国文明相继陷入黑暗。2067年时，全球只剩澳洲的一座城市还在运行，这里环境虽然一样恶劣，却因为坐拥全球最大的氧气公司，有合成氧气可供呼吸。遗憾的是呢，人类天生对合成氧气有排斥反应，每天都有人患上一种氧气病死掉，没有人知道这座城市还能坚持多久。男主角小帅是位普通的修理工人，今天他在辛苦工作之后，把一个全新氧气面罩送给妻子，妻子欣喜不已，顺势想要为爱鼓掌，却一口吐出了鲜血，看来他也染上了氧气病。正当小帅为妻子发愁的时候呢，氧气公司的女高管找到了他，一张嘴就要他拯救世界。原来氧气公司在不为人知的地方竟然有靠连接未来的传送机器。最初呢，他们用这个机器去400年后发送无线电波，想要探明未来有什么。后来呢，他们还真的收到了回应电波，而那信息经过解码之后，竟然是派小帅过来。女高管虽然不知道对方为何要指明小帅，却仍然同意照做。因为呢，既然未来能发来信息，就证明还有人活着，这可能也说明人类延续了下来。再由此推导的话，或许未来人有了治疗氧气病的解药，也说不定呢。小帅要是穿越过去，带些解药回来，全世界就都有救了。小帅最开始是不同意的，因为他的妻子正生着病，他不愿意像父亲一样抛弃家人冒险。小帅的父亲是位顶尖物理学家，而那座传送机器呢，正是他智慧的结晶。不过他做事经常违背常理。某天他忽然给小帅打上一个手环，让他鲜血直流，也不解释是为什么。这个手环是一种 DNA 的采集装置，父亲是通过它采集小帅的样本，未来呢又会用它来验证小帅是不是本人。从那天之后，父亲就越来越离谱。某天他甚至不辞而别。不久，小帅的母亲意外去世，而小帅自己也差点死于缺氧。好在一位好心年轻人救下了他，他比小帅大10岁左右。小帅从此把他称为兄弟。在小帅纠结要不要穿越的时候，兄弟和妻子先后跟他谈感情讲道理，终于让他同意去了。按理来说，小帅从现代的传送门进去之后，本该从未来的传送门出去的。不过未来的传送门有些故障，这就导致小帅的传送坐标并不精确，穿越后可能会出现在任何地方。如果恰好穿越到石头里，那可就糟了。科学家们为了安全起见，把传送门对准了高空，这样小帅就会直接穿越到空中。虽然他注定会摔得很惨，但至少不会被卡住。而且呢，公司还有特制的防护服，能保护使用者免受坠落伤害。这防护服不多不少，刚好2件，小帅穿后还剩1件。小帅跟兄弟告别之后，郑重踏上征程，开始了一段危险的穿越之旅。当他在睁开眼时，已经进入了未来世界，他的防护服燃烧炸毁，而他的面前则是一大片繁茂的丛林，让人深深震撼。小帅在出发时被配发了一个功能强大的 AI 助手，他探测土地之后呢，发现附近有处人类建筑，或许那里有人也说不定。小帅在他的指引下找了过去，发现那里有道结结实实关着的大门，门外则躺着一具尸骨。可小帅再仔细一看，不禁吓了一跳，因为对方的装备跟自己一样，上面都写着自己的姓名。小帅研究起对方的 AI 助手，命令他播放最后的一段录音，这是死掉的小帅在和一个男人对话。对方先说也许这样更好，至少没有人受苦了。后来呢，又跟小帅争吵起来，并且开了一枪。这一切让小帅恐惧不已，为什么自己的尸体会在这里，还看起来死了很久的样子呢？难道当他回去之后，有谁杀了他吗？当晚小帅露宿的时候，找到了一种莓果，尽管他和 AI 助手都对这个莓果一无所知，他还是冒险吃了下去。结果过阵子就呕吐起来，失去了意识。当他醒后，竟然发现兄弟就站在面前，原来他吃的莓果是有毒的，这让他生命垂危。第二天，2人再次上路，小帅带兄弟也参观了另一个死掉的自己，而兄弟对此也莫名其妙。鉴于尸体旁的大门打不开，2人便绕着附近多转几圈，找到另一扇大门，门上的装置扫描到小帅本人之后，便自动打开了。这里呢，正是400年后的实验室。小帅进来之后，手环再次把他刺出鲜血，这是实验室在自动采集他的 DNA。这里的一切必须要先验证他是小帅本人才会运行。当验证通过之后，小帅的手环灯从红色变成了绿色，实验室也完全运作起来，并且倒计时4个小时。计时结束之后，传送门就会自动启动，把门里的一切传送回2067年。尽管一切看起来都很顺利，小帅却还是很疑惑，因为按理来说未来应该有很多人啊，他们都去哪了呢？正当他疑惑的时候呢，传送门报警说能源堆芯出现了大故障，如果不及时修理，甚至会发生核爆炸。2个人急忙去修，去能源堆芯的路比想象中要远很多。2个人一路见到了400年后的种种奇丽景象。这里曾经是人类的城市，而如今断壁残垣却被植被所覆盖，有种独到的美感。在废墟之中可以找到更多人类的尸骨，许多人在死时都戴着氧气面罩，看来他们根本没有什么氧气病的解药，全人类就这样灭亡了。2个人来到一处教室，小帅的女友本职是一位老师，他和学生们都死在教室里面，尸骨甚至都没有被掩埋。小帅看在眼里，悲从中来。而兄弟呢，
则鼓舞他振作起来，还安慰说也许这样更好，至少没有人受苦了。这可正是此前录音里面的第一句话呀！小帅顿时警觉，重新播放起那段录音。而兄弟最初听到里面自己的声音，也很疑惑。当他听到最后一击枪声之后，也吓坏了，甚至掏出了手枪。两个人都不明白这录音是怎么回事，但都一样害怕，也一样彼此猜忌。还好呢，捏住手恰到好处的提示，再不修理，能源堆芯可就要爆炸了。两个人这才放弃争执，一起修理。一番修理过后，能源堆芯被成功修好，传送门也恢复功能，预计37分钟之后就会启动。兄弟松了一口气，小帅则好奇地打开了另一扇大门，这扇大门通往外面，正是原先尸体旁边结结实实关着的那道。小帅发现另一个自己的尸体还在那里，让人细思极恐的是，自己的手环灯在刚才采血后从红变绿，而尸体手环的灯也是绿色的，这代表自己经历过的事情，这尸体也都经历过，自己只是像翻书一样，在向着尸体的结局一步步逼近而已。他情绪激动，再次拿那段枪击录音质问兄弟，是不是只要两人一回到过去，兄弟就会枪杀他，让他曝尸这里400年？这又让兄弟同样紧张，双方为此争吵起来。小帅在此期间发现实验室存着一份秘密录像，这是400多年前的录像，当时小帅还是孩子，父亲也还在实验室工作。后来父亲在传送门上意外收到那句派小帅过来，便想让小帅传送过去，找到解药救回所有人。不过女高管意见相反，她认为人类已经没救了，地球环境仍会飞速重生，想要抛弃现在的多数人，自己带一小群人穿越到400年后重建文明。他为此一言不合便枪杀了小帅的父亲。也正因为如此，小帅一家才误以为父亲当年是不辞而别。不过女高管要想让那群人穿越到未来还有困难，因为未来传送门的能源堆积有故障，所以女高管才需要有人先穿越到未来修好那边的传送门。按理来说她不管派谁去修都可以，不过小帅父亲在去世前特意锁定了实验室的系统，这导致实验室在400年后只有验证小帅本人的 DNA 才能解锁。鉴于小帅的作用那么重要，女高管便多年来一直格外重视他，还派手下暗中保护他。而这位手下正是小帅的兄弟。原来兄弟多年来所谓的深重义气，其实只是奉女高管的命令，而这位女高管又是小帅杀父仇人。小帅明白一切之后，跟兄弟反目成仇。更糟糕的是呢，两个人对如何使用传送门的想法也截然相反，双方争吵到最后，说出的每字每句都跟录音里面一模一样，只剩最后一记枪响呼之欲出。不料枪响时竟是兄弟枪杀了自己。镜头切换回了400年前，此时女高管正准备带人穿越，还下令说一旦小帅穿越回来便立刻枪决他。原来杀死小帅的应该不是兄弟，而是高管，也就是说小帅如果现在选择穿越回去的话，还是会被杀死在门口，尸骸孤独地躺在这里400年，人类的未来也会毫无改变。那我们继续看看小帅这边。此时实验室的电脑刚好收到了一小段信息，这正是400年前科研人员最初启动传送门时，为了了解未来发送过来的无线电波，小帅在收到之后呢，编辑处派小帅过来发送了过去，而身处过去的父亲就会收到这行文字，并准备让小帅过来。又过一阵子，小帅忽然激上心头，想出了既能拯救过去的世界，又能打败女高管的办法。他先用大铲车把多种未来植物扔进传送门，又把实验室录像也一起传送了过去。最后他还在未来彻底摧毁了实验室的设备。本片结尾时，女高管因为删视频曝光被逮捕入狱，而官方查获她收到的这些植物，并且展开研究，准备复制它们让生态重生。在400年后的未来呢，小帅也走出了实验室的大门，那具害人的尸骨也早已消失不见。小帅的未来已经被改写了，那么人类的灭亡呢，是否也会被改写呢？小帅这么想着，狂奔到森林的尽头。这次他惊喜得合不拢嘴，因为原本是城市废墟的地方，现在竟然真的坐落着一片繁华的未来都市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欢迎关注港风港影，咱们下期再见。